那今天呢，我们将再带大家来试吃一下日本的其他间素食店。哦，上菜了。然后里面有酸黄瓜，还有起司。但是吃起来很清爽，但是黑醋所以吃起来酸酸。不吃肉，从小到大我就是一位素食运动员，所以对于吃素的美食，我也是略懂略懂了。今天我们来到这个新地方，就让我们一起来探索这边的素食美食，就跟着我走吧。我们人现在来到了东京车站。自从上一次我们来到日本之后呢，在素食这个系列呢也是广受大家的好评啊，留言处呢也是有很多的讨论串。那今天呢，我们将再带大家来试吃一下日本的其他间素食店。那等一下第一家呢，我们就即将到我身后的东京车站的拉面街，带大家来看一下在一般的这种拉面店当中有荤素共食的素食可以选择。那我们就出发吧。OK， 我们已经来到第一间，这边是在东京拉面街，也就是那个一番街。然后我们现在之间在蓝色这个招牌叫空之色。我们等一下呢就即将进去里面点选我们第一道素食料理的第一餐，这边是担担面。那这边其实是拉面店。OK， 我们就带大家来吃吃看东京拉面街的担担面，感觉如何？喝一下它的汤头，它的汤虽然看起来很白，但其实实际吃起来没有那种真的超级咸到不行的感觉。那除了很浓的麻酱香味之外，还有一些猪肉燥的那种，就是淡淡的那个肉燥酱在上面，那会有那个香味存在。那整体吃起来其实会觉得没有想象中那么咸，它的面体其实是比较细的这种细面，就是我们想象中的拉面。好，来吃看。面体的话，我觉得它算是软硬度来说比较偏中间，再软一点点。它没有是想象中有些面体可能是比较硬的这种拉面，它应该就是适中的状态。那吃起来其实是有一点点麻的感觉，它有蛮明显的花椒感受。它就是面跟汤好像有一点点小分离的感觉。还好我点可乐，整个蛮解腻的。它里面还有这种小番茄，番茄在里面就是整碗面当中唯一一个可以稍微让你改变一下口感口味的这个存在。OK， 那我觉得整体这间拉面店如果是一到五分的话，我觉得它大概只有2.5-3分，就是我觉得它可能不是很合我的口感，因为它其实整体的面是比较很浓的麻香味，麻酱跟花椒，然后还有就是淡淡酱。所以如果大家对于突然想吃个拉面，然后在东京车站附近的话，是可以来这边拉面街然后来朝圣一下。但我自己会觉得我的分数大概就是2.5-3分这样。在 Shibuya Sky， 也就是涩谷车站的最顶楼，这边是46楼。这边现在已经11月底了，真的有点冷。其实下面也没有那么冷，你们看我身后，就可以一眼眺整个东京，太漂亮了吧！这个东京夜景也是我第一次在东京，看夜景，以前我从来没看过。我觉得这里应该算是疫情之后就是Shibuya的一个新景点，推荐大家之后一定要来。而且门票大概是2000日元，我觉得。不会很贵啊，大概400-500块哦，但是我觉得很值得，因为上面其实这一大圈你可以往里面看。看一下我现在身后，我现在人就在 Shibuya Sky 了。好啦，赶快来拍照，超多人在排队。对，这根呢就是浅草寺旁边的晴空塔。
再往旁边看一点，你们看这里，哎、欸，对对对，这里就是东京铁塔。叫做 Wheeler， 然后它是一间素食的专卖店。其实我刚在身后还不小心买了很多包泡面，还有咖喱，想回台湾试试看。那我们特别挑了两个便当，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是叫做唐扬豆腐，然后这个是它的大豆烧鸟风冻，应该就是他们的烧肉冻饭。然后这个呢，就蛮常见的日本这边的黑醋的一个，就是黑醋豆腐啊。那所以都会放腌萝卜就对了。对，这个腌萝卜其实是它的主要配菜，然后我先把它放在这边，但是萝卜我还 OK， 但是其实它每个都有葱，所以其实如果你是蛋奶素，就是如果你不能接受五星的话，这个便当可能就会不能使用。这个烧肉便当是756日币，然后黑醋的这个是740元日币，所以其实价位上好像都算便宜的。嗯。这个饭是那种，是五谷饭吗？就是那种杂粮的，糙米饭。吃起来可能因为已经放一下子，我刚好稍微去微波，但口感还是蛮湿润。好，接下来我们吃一下它的烧肉冻饭的这个，他们做的烧肉，原料是什么？口感上蛮像我们在台湾吃面筋，然后把面筋用得很厚。黏在一起，所以是豆类的制品。豆类制品，可是我觉得它有点像很多层的面筋，然后它的酱其实调的蛮好吃的，那个烧肉酱煮起来其实蛮好吃的。好，我们来试一下另外一个，这个是黑醋豆腐跟甜椒，感觉重口味哦。嗯，它的甜椒跟那个茄子算是吃起来很清爽，而且它是黑醋嘛，所以吃起来是酸酸的口感。我觉得第一口吃起来目前还不错，接下来试试看它的黑醋豆腐。嗯，很好吃耶，我很喜欢黑醋这个味道，因为我觉得它是比较重口味没错，可是它的味道是还有一点点那种烧焦感吗？干烧感，所以其实味道还蛮香的。这两个现在吃起来我觉得都还不错，吃一口它的饭。哇，这个寿司加这个饭应该很强。嗯，饭还是偏湿，整个饭感觉已经有点被闷到了。好，最后来试试看它的唐扬豆腐。我刚刚稍微热了一下，所以应该现在还是有一点点温度的。唐扬豆腐就比较一般一点，就大家想象得到的味道，但是它其实一定有加酱油，可能酱油都被吸到已经炸过的豆腐里面，所以整个豆腐吃起来是很湿润，就是一个想象中的味道，没有不会特别惊奇。但是我觉得这两个烧肉饭跟这个黑醋豆腐的两个便当，我觉得蛮值得，大家来这边吃。因为其实日本好像很难吃到素食的这种定食类或者是便当的料理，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很想念便当的话，其实还不错。OK， 刚吃完了这两个便当，我觉得我给他们的评分算是都还不错，就是我觉得烧肉冻饭它算是蛮有当地的这种比较接近日本料理的特色，我可能会给它 3.5 分，因为我觉得它的口感跟味道上，除了饭有点湿润比较可惜之外，不然它的调味其实是蛮好吃的。然后第二个是黑醋豆腐的便当，那黑醋豆腐便当吃起来，其实我觉得我可以给它到4分，因为我蛮喜欢这种比较清爽的口感，那吃久了到后面其实比较不会腻，但是也是比较可惜的是它的饭比较湿润，所以如果有机会可以吃到它现场刚做好的，我觉得应该是会蛮厉害的。那唐扬豆腐的部分就比较一般一点，我可能就给它3分，就是。及格边缘，但是我觉得没有特别出其不意的这种味道的冲击。OK， 我们这一站来到了六本木站外面，这边算是一个六本木的圣诞节的一个灯节吗？就是你看它整个街道的树上都挂满了灯饰，我们到前面拍个照。
有没有看到现在这边就是六本木，超级漂亮的背景。好，我们去下一个场景。我们现在来到了，身后我们看到应该是代代木公园站。那这边旁边呢有一家是全 vegan 的素食，那我觉得它有点像是早午餐啊，因为它大部分是马芬堡。那我们刚刚点了两个汉堡，然后呢还点了它有一些今日配菜，也点了两个菜，然后还有今日浓汤。蛮期待这一间的，因为其实它在 Google 上面的评论啊有 4.7 颗星，算是我觉得还蛮高的，虽然只有25币啦，但至少这间店看起来是，我觉得很年轻，然后看起来很有质感，所以蛮期待他等一下上菜的时候可以吃到什么样好吃的料理。哦，这看起来很厉害哎！虽然我不知道我们刚点这是什么口味，但看起来是一个素排，然后里面有酸黄瓜，还有 cheese， 还有他们的酱。我觉得它的口感呢、啊，其实蛮像未来肉那种口感的，然后它的酱其实调得很好，它的酱吃起来是，我觉得有点是蒜味吗？然后再加上酸酸的这种美乃滋的口感，然后还有它的酸黄瓜提味，其实整体吃起来很不腻耶，蛮好吃的。哦，另外一个是应该是原味的蛋加素排，看起来也是有 cheese， 好期待哦，赶来吃。它的肉应该是用同一个肉排，所以吃起来口感其实是一样的。那个 sausage 的 cheese 口味其实是味道比较重的，因为它有加酸黄瓜，还有那个吃起来甜甜的那个红色的酱。那整体吃起来其实味道是比较浓。那像这个原味的蛋马芬堡，它其实整体吃起来只有蛋黄的味道，还有这个肉排的味道。那它其实没有多加其他酱调味，所以如果你想吃清淡一点的话，可以尝试这个原味的口感。那如果你想吃重口味一点，我觉得蛮推荐就是香肠 cheese 马芬堡。它的汤蛮厉害的。因为日本其实很多那种，不知道大家来日本去住饭店有没有常喝到玉米浓汤，感觉很明显就是粉泡出来的。但这个的口感其实是，你会感觉它真的是用，我不确定这是洋葱还是马铃薯打成泥的感觉，你喝起来会觉得喉咙的颗粒感很明显，就是还有那个渣渣的感觉，所以真的汤头喝起来是很好喝的。OK， 这一间餐厅叫 The Nut， 我觉得吃起来真的很不错，很推荐，因为我觉得它算是日本比较少见，像台湾其实蛮多这种新潮的素食店，但这边算是比较少见。那刚刚的马芬堡，我觉得吃起来真的很棒。那如果喜欢重口味，可以选就是 sausage cheese。那如果喜欢清淡一点，其实可以像我选 egg muffin， 就是比较清淡的。那我觉得整体来说，它的排很好吃，所以我觉得可以给它到。我就可以到 4.2 4.3 耶，算是很高分的评价。它的今日浓汤算是还蛮好喝，因为喝得到渣渣的感觉，可以到 3.5 到4分。整体来说我觉得蛮推荐大家，如果刚好有来元素附近，它就在代代木公园站，蛮值得你来这边吃一趟。好啦，那以上就是这一次跟大家介绍我们来东京这趟旅程的三间非常不一样类型的素食料理。那第一个呢就是东京车站它的拉面街里面的其中一个荤素共食的拉面，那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喜欢。那第二个呢，我们是去吃了 The Nut， 就是它是一间比较新潮的算是马芬堡的店。那我觉得那间算是三间吃起来我觉得也蛮喜欢的，它大概会是马芬堡是我心目中的冠军，很厉害。那晚餐的这个便当呢也是非常厉害，因为它算是日本比较少肉，比较不容易吃到，但如果想象得到的话，其实它跟台湾常吃到的内容味道其实是蛮接近的。那这三间是不太一样类型种类的，就是素食料理。那如果大家刚好有来东京，不知道吃什么的话，或许可以参考看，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哪一道菜是你最期待可以吃到的。那接下来呢，我们会到日本更多地方来开箱更多素食料理，来跟分享给大家知道。如果大家有知道很好吃的店，欢迎在下面留言哦。我是你的家长队，喜欢我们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那我们这次日本素食特辑第二集就到这边结束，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